你好，星期六，精彩看不够。欢迎各位来到好六街，欢迎大家。今天为什么这么多的动物呢？我们来听听看今天这个森林之王的规则到底是什么样子。我们请泽林来为我们介绍一下。今天呢，我们场上呢一共有3位是我们的森林之王候选人哦，但是呢，其中只有1位是真王，而2位呢是假王，他们分别是过去1年累积惩罚次数最多的好六团成员秦霄贤，哎，猴王。然后第2位是我们的后手之王，对，鼠王。然后另一位是我们第一次来到我们好六街游戏小白会上树的猪猪王，猪王。哎呀，对，大家可以叫我的英文名 John。雪琴对这3个王的候选这个有什么任何的意见吗？谁是真的？我觉得有2个人看着就挺假，不知道为什么。看着我们的眼睛说话，不知道为什么。你都快报我们俩身份证号了，你干嘛呀？我这次真是我站在2个假王中间了，我觉得。我真一回不容易。哎呦，真的，我跟比比也觉得不如换咱俩。真的，哎呀。为啥呀？故意找的我们，所以我们今天的组队呢是反向组队啊。哦。因为我们看出这3位王呢，好像都并没有什么特别多的服众的感觉。没错，规则呢是这样，我们3位候选人呢会依次来发表这个王的宣言。你们先发言吧，我都不知道说啥。随便说句话。发表完毕之后呢，大家最不服谁就站到他的身后。最终我们会有一个游戏，但是我们是按照人数由多到少来进行玩的。只要你战胜了王，就可以选择其他2个队伍来加入。如果没有战胜王，就必须和你选择的这个人一队。好，刚才欣欣总结了一下，说哦，知道了，下面这个环节羞辱王的环节，开始羞辱。你想好羞辱哪个王了没？每个人先发表一个那个宣言，好不好？我们从那个猴王先开始，好不好？猴王，请来。咱们就是要拉队伍，是不是？哪儿接上的猴？突然告诉我是王的，我这咱实话实说，就是你们想想这个逻辑，我真的是王，就是很苍白这个说法，确实没看出来。那你想齐天大圣他是不是王？对，是太牵强了。他规则都没搞懂。你看看假王，刚才还在问怎么分真王假王，那你说吧。你的宣言结束了，说完了。好，是不是不如换咱俩？森林之王非我莫属。不信。哇！加入我队，乐不思蜀。不信。真的是我，这次真的是我。还有吗？再来一个嘛。好像只准备了2个，词汇量就自己2个已经很棒了。哎，多少可信一点点，感觉。相信我，真的相信我。啊，目前这2个可以说是就是老秦略输，对吧？气势上略输，第一个还行。好，下面我们请真正的王来发表感言，好不好？来，怎么能这样？假的，相信自己的判断。刚刚那个我问了一下迪哥，他有没有背题？他说你就等着我怎么弄你，因为我是一个真王，所以我很无措。下面的他那些我都不知道规则，不知道答案，所以非常希望大家来帮我。先告诉我你是怎么知道背题的？记住这张人畜无害的脸，我之前就被他弄了1次又1次，千万不要被他骗了。我今年已经38了，不会再被你骗了。我就要那年我36。真的小心点，真的小心点！我就要扮猪吃老鼠。假王，真的，我是很真诚的。哲远说完，我好像回忆起了节目里的某些片段，是不是？想起来唤起记忆，好像口袋里的一些金币就是这样没的。词儿都差不多。好，那现在呢，就大家默默地站到你不想要，就3位来到中间，对你不服气的那个人身后，好不好？
好，所以我们接下来我们所有人站到身后之后，我会 Q 每个人回头，然后你们要对他说谁谁谁，只要不是你就好，只要不是你就行啊！来，准备，请你选择。来，请选择。这咋选？这太得罪人了吧？哎，这太得罪人了。找个好得罪。这个时候就要选。你怕得罪人吗，欣姐？这个。好，我们首先请哲远回头。来，白白哥。好。你的台词。作为森林系之子，怎能容你这一头粉粉小猪在这称王称霸？我不服你。好，下面来迪哥回头。哇，嗨，行，杨迪，只要不是你就好，非我莫属。还用回头吗？我感觉声都听一遍了。人真多。平时虽然我没资格说你，平时跟你也相处过不少回，你看上去真的不像猴，真的是脑子确实差一点。来，老秦，你别喊了，别喊了，只要不是你就好。想当年我们在好六街的时候，我是大姐，你只是三弟，如今你当王，我不服。就说嗓子还聊天，后面还有一个比比插着手站在那儿，有种来比比在3个人之间犹豫了很久，最后选择了我，坚定的选择了你。为什么？看长相就不像，你看看面相就不太行，比我还差吗？难道？那我们从人多的开始挑战，好不好？好，从老秦这一队。对，来吧，什么游戏？你们要跟老秦玩的是3、2、1看这边，好不好？3、2、1看这边。3、2、1看这边。如果赢了老秦，你就可以自由选择任何一你头队。能动吗？所以我不能动，我就等一下，你头不会落枕加重吧？这是什么东西？啊？哎，是吗？对，就玩就好了，可以商量吗？你又这不是魔方啊，没必要啊，这不是魔方啊，刷分了，刷一下分。来，老秦先，直接敷脸啊！听好了啊，来3、2、1看这边，听好了啊，来3、2、1看这边。落枕，对，他落枕了。哦，刚想起来，太不友好了，对他，落枕了，太不友好太了。不适合玩这个。落枕。 3、2、1看这边卡。哎，这里一个落枕的，后面还有一个喊不出口令的。来，好，到你了。好了吧？对1、2、3看这边。对，站错了。来3、2、1看这边，来3、2、1看这边。你是害怕什么？这样，他疼。 3、2、1看这边。好。 3、2、1看这边。好。 3、2、1看这边。好，恭喜圆圆哥可以不加入他的队伍，可以不加。对，是你选。小狗来这里。鼠鼠王还是猪猪王？哎，你们这边人现在哪边少一点？他们少一点。我们少。那我选这边吧。在这儿。来吧，哪边？来吧，来吧。对，哲远哥那一队对不对？来了只狼。王先开始。王先开始。听得清吗？王先开始。王先开始，就是你把这些撂下呗。哎，听好了啊，3、2、1看这边。 3、2、1看这边。来3、2、1看这边。 3、2、1看这边。来3、2、1看这边。好嘞。来3、2、1看这边。好嘞。请加入我们猴王这队。你赢了，你对王尊重点呗。王，我真失望啊！好，你要做到老秦那一队。好，最后比比姐，我先来啊。你肯定走不了了。来3、2、1看这边。 3、2、1看这边。3、2、1看这边。3、2、1看这边。你肯定走不了了。说走咱就走啊！你要去哪队？赢了，这没有出息的。你要去哪队？来这里。这队和这队。真的，你相信我。 比比姐，真的，你相信我，这相信我，来这里。怎么我们3个坑他是吗？不是，因为什么叫坑我？你要相信我。是不想跟他一队。Trust me。那你们俩能输吗？一会儿。能，把你换起来，我只有的。我俩能输。没有只有，那也可以选。可以的。不是，但是我去了你们，然后
你会踢我吗？一会儿我不会踢你。又开始模仿了，好像啊，又开始模仿了，又开始了。我可以不踢你，经典重现。都知道你作为王的手段，他会踢你，肯定会踢你。张姐不会，我觉得你不要过来。你看他又开始发誓了，我觉得你不要过来。老鼠爱我先待这边。好，那去做吧，鼠王队，好去做吧。好，来我这儿了。然后老秦也可以入座到你自己那队。好，接下来是迪哥。迪哥的游戏是这个答非所问。好，来道具请拿上来。好难呀，这个游戏。一定要赢啊，兄弟！赢不了。我们一起。你这个眼神，我似曾相识。好，完了。这个游戏是迪哥要问3题，但是你每问1题，雪琴姐就必须答1题，然后再推回来。你问完之后就推过去，雪琴姐答完之后推过来，然后必须答非所问，你自己来评判。好。哎呀，好疼！来啊！好紧张。这个好像不太好赢啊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好，3、2、1，开。等一下，刚才那不是问题对吧？不是，这不是。现在开始啊！你提醒了我，从现在就开始了。太敏感了，你看。现在开始了啊！先简单一点。今天天气怎么样？苹果。早上起来说的第一句话是什么？苹果。答错。早上起来说的第一句话是什么？苹果。也答错了。啊，他可能是想吃苹果。好像这个怎么是个 bug 哈？这是个 bug。对，因为我说啥都是一句话。对哈，这回是真的回答他了。行，到我那儿来吧。行。恭喜！那我自己也注意一下啊。好，欣欣去吧。我想一下应该。来，3、2、1，想不想加入我？杨迪。哎，都觉得是对的哈。行。李雪琴刚答的怎么样？杨迪你好帅。你刚答错了。为什么？好。被套路了。好，有点东西。被套路了呀！哇，我们的鼠王一问一答。哇，我觉得迪哥，非你莫属。哎，迪哥要去我们魔方新世界，应该也能蒙几个人。真的可以的，可以的。好难逃出鼠王的这个手掌心，好吓人。来吧，那都在我这儿哈，满了。真不是故意输的吧？一步错步步错，很难，这个很难。我俩可能就驻扎在这儿。好，接下来是到泽远这一队跟小白的比拼了。好，这个叫震动倒水，来上来道具。好，先请白白哥和泽远哥带上我们的理疗仪。震动倒水嘛，它肯定得震动，对不对？测试拿他的测试的。为什么拿我的这？你为什么没有反应？老师，他这个有问题。是一样的。老师，他这……哎，这个猪猪王是不是脂肪太厚震不到？这猪的神经，对，一直盯在那。哎，真的，他怎么没？你不要忍，朋友。够大了，这个反应够大了已经。好，游戏规则是这样，每人要拿起一个瓶子，往这个杯子里面倒水，只要里面的这个小珍珠落在我们的这个盘上，就输了。对，一人倒一次，轮着来。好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好，你们能识得了？赢的先到。来，石头剪刀布。我这个是什么？我前面是布，这个是我前面是布，它慢慢就变成这样的。对，再来，石头剪刀布。赖皮，石头剪刀布。转了，快，好疼的。石头剪刀布。他赢，他赢，你先，你先，王先来，我先是吧？好，好，来，王先来，王先来，好，可以。哇，还可以。哲远那个默默调到5档了。我也是，都是5档，都是5档。哎，出来你就输了，你不必对我这么狠吧？我的。好，成功，没有出来，好，来吧。
我这可以停一下了吧？能瞄准吗？来，到你了。对，开始了吗？白举纲，开始了。低了一点，低了一点，确实有2、3滴。我觉得这个好玩，这制作好玩，我也想玩这个。这个为什么又好笑又心酸？行，那就3、2、1，走！哇，这是差不多可以收了，收手了。好了。本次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。还没出来吗？哦，完了，这个我觉得有几个已经在外面了。猪王，我要捍卫我猪王的尊严，捍卫我猪王的尊严。温馨提示，可以呼吸哦。Yes。你，我只能说祝你平安。要不算了吧，老白。森林系之子怎么能输给粉粉猪王？他为啥是森林系之子？绿的嘛。哇，还要到。哇，没有露出来。九远，我的手已经快不行了。这样，我们就快速的来，一直拿着不停了。来吧，谁到完接着下一个。这轮谈判麻烦快一点。对，咱们就快一点，好不好？3、2、1，走，你先。太认真了，这两个人。你们要不调大点算了？好像你们俩的手都没有感觉了，给他们来到10得了，就是那种痛的叫。可以调大一点吗？这个。该你了。就是那种痛的叫。哦。真的调大了，6了 ，Come on！ 哦，这个是有点感觉了。对，这个是有点大，是吧？是有点大了哈。结束了，还没结束，还没，都已经渗出来了，感觉。我告诉你们，增加难度，你们握住瓶子的底端，这样，哎，这样了。谁的？该不会是我的吧？应该，我没看见谁就当是我的，快把这个可以关了。哇！来，录完了1期节目，真的。这期节目录完了，我们看了好久。重点是这一刻也不是他倒水的时候，但是所有人都我输了。可以调大一点吗？好，那你要加入谁？
必须得选择另外的，对吧？这样你也可以先选择，然后你被踢走。我还会被踢走吗？我选迪哥。哎，你来我这儿，我还可以把你留着。真的吗？不我就不把你弄回去，让你可以选择我们其中吗？对啊，我们听我，哎，听我，杨迪，什么态度啊？这都什么态度啊？快选节目，我先做好。要谁跟谁走啊？这2位踊跃的人，容不下这种人组里。我们去哪个队啊？我们踢走去哪个队啊？你们俩自己挑吧。猪猪王，你想要谁嘛？我都行，我都很欢迎，都是魔方的战友，来吧，都很欢迎，都是魔方的战友，来吧。那这样吧，我去老秦那儿吧，因为后面不是还能换吗？不是，这样换来换去显镜头多点儿。不是，对，不是，等会儿你确定去他那个队你能赢？去哪个队啊？哎，这个话是不是说的？哎，我还在呢。这都是公开的假王了，这都已经是我们自己选对吗？是，但是你要赢了，然后他才能给你那个换队卡。没事，那都后面的事儿，那你先去吧。可以，好不好？所以欣欣加入到这个我们猴王这队，然后比比就加入到猪猪王这一队了。那我移一下。OK。组队完成之后，还需要告诉大家一件事情，就是接下来的环节当中呢，我们会有假王，有剧本。什么叫有剧本？就是他们3个当中有人知道所有的题。哦，所有的题，所以他可以简单的赢，也可以很复杂的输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就是决定命运的时刻了。我们森林之王的成败在此一举，各位成员呢要擦亮眼睛。个人抢答的时候，各位就要注意一下谁是真王，谁是假王。而且要注意的是，这一轮2个假王都有剧本，他们俩都有。啊，知道。你还踩呢是吗？你好好背吧你。哎呀，迪哥太明显了。欣姐，太明显了。不完就我道歉。我真王。这个是这样的，直接听音乐，听完音乐要答出影视剧的名字和角色的名字。好，准备，请听第一题。来，第一个。这个我真的会。绝代双骄小鱼儿，回答正确。这是林志颖唱的《快乐至上》，是我的童年。哦，快唱！哦嘿呀，哦嘿呀！好，这样呢就给他们队又积了1分，而且王又可以选择一队进行惩罚。我能惩罚他们？他老说我按一下我们队，带上，老说我假王的。按下我们队。选情没有，选情没有。嘿，来按下我们队。真的假的？反正个人战。假王。哦呦，下面这个太送分了，真的送分。甚至我觉得连比比都会。比比你肯定会。你先答。你先答。来，请听题。我都不知道，答吧，快答，快答吧，我作为真王。来，迪哥，第1秒就知道了。来，我没举手。你没举手，好，让他们答。那个这首歌叫《6月的雨》。假王一点答案不背。来，文静来。我只知道是胡歌。哎，对的。没事，来。任逍遥《仙剑奇侠传》。任逍遥，人家有没有可能不姓任呢？来，小远。李逍遥。啊，回答正确。回答正确。李逍遥。任逍遥。好，积1分，队长可以选择惩罚一队。喷他们。谁呀？
叫我答了刚才。比比，下一题你肯定会，真的。你每次都说这一句，你真的会，你真的会，请听题。来，周笔畅。《大话西游》。《大话西游之大圣娶亲》。说一个角色的名字。紫霞仙子。回答正确。花喜愛恨，在世間。等一下，罗老师，哎，太荒谬了，是不是？刚才你说队长可以选择一队的时候，这个机位就对准我们仨了。然后，因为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比比可坏了，比比是这样一直看着你们，然后拍了那边，所以为什么有机会对着你们？假动作。好，来，朋友们，这一题我觉得对于甲王不公平，因为下题容易到，简直就是容易到，不需要给答案都会，好不好？来，请听题。来，老秦，来。哦，你先说。燃烧我的卡路里。好，来，西西。西红柿首富。好，说一个人的名字。对不起。来，继续抢答，来，迪哥，来，小王。西红柿首富，下厨。回答正确。太厉害了，迪哥。哦，沈腾的。王多鱼。哦。来，惩罚哪队？哎呀，都不忍心了，真的。来，下一题，请听题。咱们答。哦。来。哎呀，这个不是热辣滚烫吗？这是啥热辣滚烫？角色。热辣滚烫，陆乐莹。回答正确。你好厉害呀！这个，甲王到甲到家了，真是得甲王。甲王。你们戴，等一下没戴眼镜啊？我的嗓子跟你一样。哎呀，太惨了。下一题送分题。人子弟，头问，人子弟，叫什么？角色。角色到底谁？我吗？你。对你。藤原拓海。回答正确。我们终于得1分了，耶！我还以为说是我。惩罚一下，来，走你，速度越来越快。中间这一队，我眼睛都不闭了，我已经习惯了。倒数第2题，来，请听题。这啥来的？哎呀，那个，是那个对，这是我也很熟。三生三世凉，是不是凉什么的，还是什么的？不是。哎呀，那个。三寸天堂是那个。来，雪琴。步步惊心。对，说个角色。说一个主角。4爷、8爷、13爷。但我们要说角色。马尔泰若曦。回答正确。回答正确。假话，这都能知道。准备好了吗？眼镜戴好。准备好了，来。2。最后一题了。最后一题，来吧，请放题目。谁那个？是他们。这叫什么来着？这部剧叫《公主小妹》。
来说个角色。公主小妹，小妹。我运气太好了。来，我先声明一下，因为我前几天刚跟张韶涵录了节目，公主小妹黄甫山，对，假王，你假到家了。回答正确。他居然连字儿都是念对的。我太像假王了，但是我真的是。我们来统计成绩了。假王，恭喜！假王，假到家。大家想想，如果我这些答下来，我如果是真王，可不可怕？我这个人可不可怕？不可能。为什么在中间没有假装自己是真王呢？我其实有假装自己是真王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感觉今天不太想骗人，感觉骗人的心理压力很大。我在那些行为上应该显得挺真的，虽然说我背了那些题，但是这一紧张是真的想不起来那个答案是啥。那你整体的评价一下自己，对今天的发挥满意吗？发挥的不太满意吧，因为确实那些听歌或者本来唱歌就是一个对我来说挺难的事儿，而且还要唱这些动物啊什么什么的，就感觉脚趾抠地了。如果再给你一次机会，让你当卧底，你会有什么策略呢？主要看玩的游戏是啥。如果是一些运动类啊，或者说只要唱歌不要这么多，还有跳舞，不要唱歌跳舞的话，应该都还可以。首先，你知道你今天有没有猜到真王其实是谁？爱谁谁。爱谁谁。你在最开始你知道这3位真王谁最有可能是真王吗？陈哲远吧，他太真了，我到最后都认为陈哲远是真王。那当姚笛最后成胜利的那一刻，你觉得？你们真会玩，玩的真好。李雪琴打开头就说我是假的，他说我挂相，我挂相是因为啥？我挂相是因为我脸肿，他跟我挂相有什么关系？那在我们中间这个跳板这个环节，你是知道所有答案的，那你为什么没有选择一个较高的分数呢？我不敢呐，你知道他们施加的压力，就谁抽到10，谁就是假的，谁敢抽？我觉得其实我的逻辑我是没有错的，因为一开始我确实觉得迪哥是，然后大家都觉得迪哥是，他太像假了，我就觉得让他你就表演。我就悄悄获得胜利，谁能想象我第2回挑战我还失败了？对，所以我下一个问题是跳板子的环节，你觉得你发挥出你的全部实力了吗？那没有。你觉得你的这段我站起来录一下，站起来，我想站起来呀。那我没有，下回吧，这样咱们有机会，我不穿上衣，咱们跳一回，肯定是来衣服了，就是这肯定是来衣服了，是吧？说一下，你问一下。那你在最终你成为了唯一的一个孤王，在成为孤王那一刻，你是什么感受呢？别给我再一次的机会，我连我都能把我自己玩没了，让你们消失这个队伍。好，那如果再给你一次机会的话，你会再去多多的记这些答案，然后猛猛的去表现吗？会选择这样一条路吗？如果下一次再给我秦霄贤一次机会，你们通知我，我要是卧底了，你们看着吧，这期我肯定不来。